一颗镜头是一颗看透世界的魔法晶石，但当晶石裂了，魔法会碎吗？别担心，我们用接近原厂的秘术将它恢复至光之轨迹，不是随意的抛光，那会抹去镀膜的祝福；不是草率的涂抹，那会让画面被诅咒的模糊笼罩。我们选择最纯净的修复之法，替这颗眼睛继续看见。99.8%的使用者在修复后重拾了视觉的奇迹。如果你执着于极致的完美，我们会建议直接向原厂求助。但如果你愿意相信这份温柔的修复，我们会守护你的光。关注我，刷新你对迷你3C的认知。